各位钓友，大家好！现在春天呢，气温变化都比较快，比如像我们这里未来5天这种天气，这是昨天只有14度，今天是21度，到明天是18度，但是有雨，然后这就是23度、19度，像这种天气连着几天就都是不能出去钓鱼的，因为气温变化超过5度的时候，鱼在水下就会不适应。吃口都不太好，像这个刮风天气，这是3到4级，天气预报上是3到4级。我们到河边的话，这个风最起码都达到5级以上，所以也不太适合。在这不能钓鱼的时候，我们都应该在家里面把这个渔具都整理一下，比如说绑绑钩啊，做一些线组，或者是把我们的鱼竿给养护一下。今天就。跟大家说一下这个鱼竿怎么保养。一般我们钓完鱼以后，有许多钓友都会用库里面的水，把竿梢的前几节在水里面洗一下，这样洗是起不到多大作用的。所以我们还是回来以后，还是要把这个竿子好好给擦一下，先把这个竿节都给它抽出。竿子失水的地方都是这前两节，有时候看起来不明显，但是你用抹布一擦，就会发现这个。杆子非常的脏，我先用抹布给它拧一个半干，把这个杆子给它擦一遍，看起来不脏，但是一擦，这个污渍就下来。每一节都给它擦一下。因为我们在外面经常，尤其是野钓的话，外面的水。什么样的环境都有，有些地方水质不太好。在我们使用鱼竿的过程中，那些不干净的东西就会划伤碳布，然后竿子就会越用越软，有时候可能会发生爆竿的情况。湿抹布擦完以后，我们再拿干的再给它擦一遍。要把这个前后的都给它取下来，让它保持一个通风的状态。擦完以后，最好是用一点这个护肝油来保护一下这个鱼竿的这个表面。护肝油的话，就用这种软一点的布，像眼镜布之类的。我这是棉柔巾，非常的软。用这个护肝油的话，主要就是擦这个前两节就可以，因为前两节一般是失水的地方。喷一点，护肝油擦上去以后，就会发现这个杆子非常的亮。把这个布剩下的油擦到第三节、第四节上。擦完以后就会发现杆子比之前亮了许多，非常的漂亮。然后我们再找一个架子，给它晾干。给它晾几分钟以后，我们需要再拿一个干布，再擦一遍，以防那个护肝油有些地方涂抹的不均匀，会沾上灰尘。这个鱼竿晾的时候，一定要记着不要放太阳下面暴晒，因为放太阳下面一暴晒，它这个鱼竿表面有些漆，它会起泡，一起泡以后，有时候断竿就断在那个地方。这样的保养不需要每次都做，钓鱼钓个一两个月，可以涂抹一些护肝油，给它保养一次就可以。